你看它这擦出来的全部都是油垢，只是吸了一个额头，里面的东西就这么多。每个毛孔里面它都卡满了这种小的油脂粒，积累过多的之后，它自己就会往外溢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就能长到下巴上。你看，这些全部都是被大火所清洗了。像这种的包包，我们预计4次恢复到干净平滑的状态，下次来至少平复60%。首先洗脸，用10%的壬二酸从下巴开始逆着毛孔向上打圈，揉的过程中你会发现小颗粒一点一点的它就脱落了。你在家里面怎么洗的？它就是用温水哈洗一下，用纸巾划拉一下。那可不行啊！30秒你洗脸就洗了个寂寞，这个要揉2分钟到3分钟的。你看这样轻轻的一擦，自己就掉了。一会儿它的脸看上去就会白了一个度。你看，哇塞，它这擦出来的全部都是油垢。好，洗完之后用10%的甘醇敷一下，促使小颗粒上浮，等一会儿疏通就会很方便。稍微敷15分钟，时间到了，看鼻子上都浮上来了，轻轻一推都是油脂。接下来用负压仪给它吸出来。你看，只是吸了一个额头，里面的东西就这么多，又黄又黑。对，就完了。现在还有这种特别小的，我们就用水杨给它溶掉。这是什么感觉？就辣。像这种火比较重的，水杨上去之后，它的辣感是跑不了的。不过你的状态还是非常好的，给你点个赞。像这种青春期包包，如果不管它，后面会自己恢复吗？是不可能的。长痘痘了2年了，咋可能我一结婚就好了呢？看我们视频多久了3个多月。他想来嘛，就让他打个摸底地嘛，说不定也能好的。哦，为现在的家长们点赞啊！好了，我把水杨揉到双白非常好的时候，就动用小工具加上舒润凝萃。第一个是有助于小粉刺的脱落，第二个就是让底层的火能够释放到外面来，所以说会有一点微微的痛。哎呀，我的娘啊，这个泪水心疼吗？那肯定心疼。不用害怕啊，会很好的。好了，把舒润灌注进去之后，再来贴膜照光，今天收尾。